体里灰尘不了视线，麻木着熟悉的气息正在蔓延。无所谓的脸，一成也不变，仿佛生活出现了缺，绝不会从前。刹那间，一切变得很荒野，伤痛划过指尖，来不及耶。一转眼之间，我已无法改变，好像是手脚绑了线，却视而不见，寻找平衡点。我不要人生只剩下庸俗的纪念，需要平衡点。给我点空间可以宣泄，给我点时间找回从前，不相信再失去知觉。喧嚣踏阶，熟悉却麻木的气息在蔓延，无谓的脸，表情一成不变，心推手不前，心走得比时间快，开始看未来，仿佛所谓爱情都是因为寂寞在作怪。空气里会沉溺，终模糊了视线，仿佛连呼吸都快窒息，带点腐坏的感觉，我只想逃离这个压抑的世界，希望有一天让我找回平衡点。哎，阿妹，你怎么来了？来看你喽。我没事啊。你别骗我了，你一定是病得很严重。怎么，有没有去看医生啊？我真的没病啊。你这人就是这样，连看医生的钱都要省啊。你没发烧啊？你到底哪里不舒服？我真的没有不舒服哦。平时叫你休息5分钟，你都不肯。那今天下午你跟我说你很累，要回去休息。那你现在跟我说你没事，你叫我是不相信你？我真的没事嘛，我只是……学志啊，你怎么有这个家伙的资料啊？你认识他？我不认识他，不过我有一个好朋友，曾经跟他好过一阵子，同居了半年，差点死在他手里呢。你说什么？你的朋友差点死在他手里？是啊，那这家伙打起人来凶狠的要命啊！我那女朋友给他打到吐血进医院呢。啊？你确定是他？我肯定是他。那你别看他斯斯文文的，根本就是斯文败类。幸亏我那女朋友及时离开他，要不然不给他打死也要变残废呢。那为什么不告他呢？怎么告他？人家有钱有势的，而且又诡计多端，只要把钱丢出去啊，就有一大批律师真的跟他上法庭打官司啊。你有钱有势跟他打吗？那只好自看倒霉喽。那佳琪不是很惨？你们跑来找我，就要告诉我这些我不认识的人的故事啊？佳琪，这是有关高志安的事。我怎么知道是不是人家编出来污蔑他的？佳琪啊，先让阿妹说完。阿妹，你继续说，继续说。原来他被打得鼻青脸肿，我差一点认不出是他来。他从住处逃出来，在无处可去之下，就要跑来我家。那他有没有去报警啊？没有。没有。为什么不报警呢？我有叫他去报警，可是他不肯。问他为什么，他又不要说。那就是那女人有问题了。老实说啊，有些女人真的很欠揍的，好像偷钱啦、偷男人啦，你说该不该打呢？佳琪，黎学志好心你啊，我把你当成朋友，所以对你客客气气。可是你不要以为这样就可以来这边搞风搞雨、兴风作浪。没有，我真的没有。佳琪啊，我是在关心你啊。什么关心啊？我看你是看不得我好才是真的。莫名其妙找个人跟我说这些，以为这样子就可以把我吓死啊！简直是白痴啊！佳琪，佳琪，学子，算了吧，你一番好意，他却当你别有居心，认为你在破坏跟高志安在一起。既然他这么想，就由他去好了。你算是仁至义尽了，是祸是福，由他自己去面对好了。
我这次要拍的主题是 OL， 也就是 Office Lady 在外地度假的心情。我希望能够拍出上班女性自由自在、完全松懈的感觉。你想象你是一位经济独立的女性，难得忙了一整年之后，放一个长假，然后来到这个漂亮美丽的海滩上度假，你会想要做什么？我啊，我会想做那些我一直不能做的事情。比如说呢？我会早点起床，看日出，很美。然后在夕阳西下，坐在海边吃晚餐。不错，有情调。在晚上的时候呢，我就在星空下听音乐，听那些我听不懂的歌曲，比如西班牙、巴西、墨西哥、意大利这些地方的歌曲哦。虽然我听不懂他们在唱什么，不过还是可以陶醉在他的音乐里面。一看就知道是花花公子嘞。我就听听看，你用什么花言巧语骗阿叫？你很喜欢音乐？小时候最喜欢唱歌了。我记得有一次啊，我老师叫我写作文，主题是我的志愿。我写说我要当歌星，结果给老师骂了一顿。Yes。是啦，是。sorry 啊 ，you sit I go。sorry 啊。迪儿，他们对你做什么？他色眯眯的看着我，讨厌死了。你会不会做一些你从来都不敢想、不敢做的事情？比如什么？比如说裸泳啊。不会啦。我不跟紧一点都不可以啊。OK， 我已经排好明天的时间表。凌晨5点半起床，准备拍日出。然后中午呢，我们就去沙滩拍一些比较写意、比较舒服的照片。黄昏时分，夕阳西下的时候，我就拍你在海边用晚餐。然后晚上我们就在星空下听歌。这些不是刚才我所说的吗？对啊，我就是拍出你想要的假期。幸亏你没有同意说要裸泳哦。Shirley，我想先拍一些你在酒店房间的照片。现在？因为我们时间不够，所以要争取时间。现在就拍吧。那你的相机呢？我想先看看你房间的环境。不要让他进去啊！怎么啦？你不放心啊？那就把房间的门开着吧。不用啦。阿娇，你为什么这样糊涂？我会不会是刚才他在水里下了药，所以阿娇才迷迷糊糊让他进去的啊？怎么没有声音的？key 嘞哈？我的 key 嘞哈？天，我很怕了，他好像一整天都在跟踪我。现在又在这场出现，他是不是想要对我怎么样？不用怕，有我在。等我一下，我马上就回来。现在怎么办啊？他说马上要回来嘞。我看还是偷偷溜进去，暗中保护阿娇哦。Shirley，进来吧。这样可以吗？可以啊，我们现在可以开始拍了。我该做什么啊？你什么都不用做，最重要就是照着你平时的习惯做你要做的事情就行了。比如说，你想喝水就喝水，你想躺就躺，又或者是
你想看电视就看电视，总之一切随意，当做我不存在就行了。那是你说的啊，我就当你不存在啊。一看就知道是大炮仙呐、不摆美美，拍什么鬼照？怎么了？哦，我刚才好像踩到一些东西。没事了，我们继续拍吧。天啊！我还好我闪得快，不然给阿娇发现我就马路了啊！我看他现在是假拍几张，等一下他的诸葛样就会露出来了啦。好了，今天就到此为止。今晚早点休息吧，明天早上我们还得很早起床。好啊。他要回去，都不懂是真是假哦。这一定是叫什么进什么退的啊。阿娇，你千万要小心嘞，不要中计啊。晚安。晚安。我真的走了。什么？9点都还没到，一个两个就喊走。你跟他们讲，一定要顶到10点，一个都不准走，要不然扣薪水哈。还有第二，你那边收完单之后啊，你去那一店收账，还有跟他们讲 Christmas 要到了，接下来他们拿的货都要提高2成啊，价钱提高2成啊，听到没有 ？OK， 就这样。Ridiculous， 岂有此理！洗几辆车就很辛苦，那我洗几百个碗店，我不是要去跳楼？哎呀！你还在洗呀？哎呀，是咯，没有法子嘛。找个 CEO 总裁做就很容易啊，找人来洗碗碟很难的。哎呀，新加坡人又不肯做，肯做都是老年人，他们手脚又不灵活，他们敢做我都不敢请啊。我又不搞找非法，我怕惹麻烦嘛，对不对？哎，不过你放心，我向你 guarantee， 我保证啊，接下来绝对不会有问题的。我已经打通了天地线，我请了3个人过来。你每次保证没有问题，可是到了最后就出现很多问题了，我很为难呢。这整个小贩中心的小贩哦，都怪我哈，让你们承包了，我怎么向人家交代？哎呀，我知道你很为难，不过我向你保证，接下来绝对不会有问题的。OK， 你相信我一次了 ，please。是真的吗？好啦，我向他们解释一下啦，啊。谢谢你的 support 啦，我就知道了，你对我最好了，怪不得我最近去算命，算命说啊，我会有贵人相助，原来你就是我的贵人呐！你这么有分量，我当然 support 你喽。又来吃我豆腐。哎，只要你肯给我 support 哈，我一定介绍很多老板给你。真的？哎呀，那我一定要感激你。哎，为了报答你，待会我收工之后，我请你吃夜宵。啊，夜宵而已啊。哎呀，我知道你喜欢喝2杯，最多我请你喝酒了。啊，什么夜宵喝完酒嘞？哎，你懂我的意思啦。终于伸手要跟我拿钱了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啊，那你给不给？给，一定给。哇，你当然那么爽快啊！啊，我就support，还拿support嘞。又这个呀，回来了。对了，今天怎么样了？哎呀，那个姨爹说要马上终止合约。什么？他非礼了你，还敢这么嚣张啊？不过我想，反正都已经得罪了他，再做下去也没什么意思的。他一定会找机会报复，到时候啊，天天会找我们的麻烦。所以我就跟他讲，嘿，终止合约就终止合约，so what？不过我要你赔偿。
啊，那个姨爹还假死说赔偿什么？我说你摸了我的屁股，你以为这样就可以算了？你不赔偿的话，我就报警告你非礼啊！到时你的脸啊，天天上电视上报纸，你肯定比新传媒那个李南星还红啊！哎，说得好啊。那你们跟他说，一旦罪名成立啊，不只要坐牢，而且还要挨鞭，打到他屁股尿流。爹 ，I'm not stupid 哦，我当然要这样跟他讲了，要不然他哪里会害怕？那你要他赔多少？10万8万？哎呀，你以为我的屁股是金做的，要人家10万8万？他是卖甘蔗汁的，你榨干他都没有那么多钱啦。做人还是实际一点。我出价8000，他都已经哭哭啼啼说他没有那么多钱呢，哼，还只肯出1000块。哈，1000块？我才懒得跟他讲啊！我拿了手机就按999。那他怎么样？他马上说2000，我说7800，去发，给你一个好意头。他说哎呀3000了，你榨干我也只有那么多。那最后怎么样？3800成交。3800？好像少了一点啊，太便宜他了，应该报警才对。哎呀爹，报警的话，倒是1分钱都拿不到，还要花时间去录口供上法庭，那不是很不划算？至少现在有3800进口袋嘛，平平安安的啊，好过白白给人家摸了屁股，什么都得不到，对不对？说的也是啊。哎，不过这生意又泡汤了。哎呀，这种生意啊，又那么辛苦，又赚不了什么钱，不做也罢啦，还要自己亲自去收洗那个脏兮兮的碗碟。你看我的手啊，都洗到粗了，还要给那个臭男人摸屁股，真的是不做也罢。哎，我想啊，爹，接下来我们应该把主力呢发展我们的辣妹洗车队的规模，还有我们少女内衣内裤的专卖店。哎，我听说那个鲍鱼王对我们的投资很有兴趣啊。爹啊，我正要跟你讲这件事啊，有人跟我们打对台了。也从泰国进口的同类型的少女内衣裤，而且批发价比我们的还便宜呢。啊，哪个一定要抢我们的生意啊？好像是那2个18、19岁的少女喽。你看，这些都是退回来的货，车上还有好几箱呢。不可能吧？我都已经跟泰国那边说好，让我们独家代理的吗？我看过他们的货了，是别的厂家出的。呀，现在这个市场，只要有一种东西好卖，马上就有人家跟风。把现在市场都搞坏了。哎呀，看来这个生意也做不成了啦。没关系，那我们可以找别的商机，只要多动脑筋，不怕没有赚钱的门路啊。佳玉啊，唐明，好的，什么事啊？好的。我要开保险箱拿点东西。哦，哎，对了，法德。现在阿娇跟家福都已经分开了，你要不要跟家福搬回来这间房间啊？我们可以搬去家福的房间的。不用了，搬来搬去很麻烦的。我早一天把这个保险箱搬过去就可以了。那好吧。好点了啊。爹，你看到什么了？金条！你看到 ？Oh my god！ 哇，堆得满满的，起码几10条。哦，哎呦，要死喽！反正留这么多金条在家里，那万一进贼，那不是全部泡汤？哎呀，老一辈人都是这样啊，他们认为金可以保值，所以就买金防身啊，而且还认为放在身边才有安全感哦。哇，那照这样看来，所有的金银珠宝，还有银行存款，外加房子、店屋，全部都是大哥一个人的。怎么会呢？家里又不止大哥一个人。哎呀，法德跟马德是保守派的嘛，重男轻女的，财产啊只传男不传女。本来呢，佳琪啊是最有希望继承家业的，可惜啊，他现在又不在了。家福毕竟不是马德亲生的嘛，我想法德也不会分得他太多的。我看最后一定是背了大哥。啊，说的也是。那以前说大哥吊儿郎当啊，可是现在他牛娘龟搞得有声有色，而且就要结婚了，加上美丽又怀了龙凤胎，啊，罗家继承不是他还会是谁哦？哎，爹，我看啊，以后还是对大哥好一点。你又躲在这里喝酒了，你就少喝一点吧，对身体不好的。算了，反正不喝也得死啊。你越是这么想，就越没得救了。我已经没有得救了。谁说的？
现在的医学这么发达，癌症啊，如果能够及早治疗，复原的机会是很大的。怕就怕了，一拖再拖，小病变大病，叫你去看医生，你又不要，真不知道你在想什么。算了，我已经活够了。做人呐，活那么长做什么？还不是带来客人的麻烦，惹人嫌哦。倒不如早死早好喽。大姐，老实说啊，我们这些上了年纪的人是要自动的。如果你不自动，他们当然就嫌你烦哦。人呐，最重要的是要知道自己的定位。30-40年前，我们是主角啊，而到了这个时候，要识趣一点，站到旁边去，让那些年轻人去当主角。如果你整天还是跟他们争啊闹啊，他们不是嫌你烦喽？我可不能像你这样哦。我的个性是有什么就说什么，如果不让我说，倒不如死了算了。老实说，这一次我来这里是打定主意要死在这里喽。你千万不要哦！周末，你连帮我办后事你都不肯呐！哎呀，不是这样的，我看你的身体还蛮硬朗的，只要你肯戒烟戒酒，好好的去看医生吃药，保你能够多活个20-30年。你以为你是阎罗王啊？你叫我死就死，你叫我活就活啊！如果你珍惜自己的生命，阎罗王是不会随随便便就召见你的。大姐，你还是听我的话啦啊！如果你不想在这里看医生，那就回沙巴去，哈。来，这是5000块钱，你先拿回去用。如果还需要的话，就再打个电话给我。罗开金，我不是来跟你要钱的，哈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再怎么说，你都是阿娟的姐姐，我是该尽点力的。好，开金啊，如果你还顾念我是阿娟的姐姐，我拜托你一件事哈。什么事？那就是把我的骨灰啊放在我妹妹旁边，我死后哦想跟她好好聚一聚啦。这个什么？你连这个都不肯帮忙哦？我不知道阿娟的意思，你知道她？我知道她很恨我，要不然这30多年为什么没有跟我联络？她知道我住沙巴。难怪他那么恨我，那个时候啊，他已经什么？啊，已经跟我不和了。我知道啊，他是最讨厌我这个姐姐啦。没有酒，我要去买酒啦。你就不要再喝了啦。姐，我已经有了他的孩子，你开门让我跟他走，开门啊，开门！你怎么那么贱哦？你休想叫我开门哦，让你跟他走哦，那我就死给你看了。好哦，你死给我看哦，你自己不死哦，要是给爸爸知道，会把你活活打死哦。阿娟啊，你放心，我绝不会把嘉龙不是开金的亲骨肉的事情说出去的。跑去哪里了？再见。喂，你跑去哪里了？汤都冷了，你干嘛满头大汗的？因为我跑来又跑去，找来又找去。
找什么啊？找这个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不要唱了。Happy birthday to 嘉倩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来，吹蜡烛啊！生日快乐！谢谢。有没有生日愿望呢？人怎么可以没有愿望的？那活着不是很无趣吗？我想要一碗汤圆。汤圆？那还不容易，马上就可以实现了。文杰，是不是你冥冥之中让你弟弟来到我身边，让我感觉就好像你在我身边一样，跟我一起团圆？这么晚了，你还不上去睡觉？哦，老爸看完10点新闻过后才会去睡的，等他睡了我再上去，免得又挨他骂。难得你会怕你爸？我也没有想到他的反应会这么激烈。以前哪怕是天塌下来啊，他都不会有任何反应。那证明你还不了解你爸爸。不管怎么样，我是不会被吓到的。你怎么说都好，反正不可能就是不可能。以后除了家事和店里的事，其他的事我都不会找你谈。太残忍了吧！喜欢一个人没有错，让喜欢人知道你喜欢他更没有错。在以前的年代，都有哥哥去世之后，哥哥的妻子嫁给弟弟的事情，更何况是现代啦。你现在要是单身，只要是正常男人都会想要追求你的，当然包括我。好，我投降。你要丢垃圾是吗？我帮你丢。哎，不用了，上去睡吧，明天一早你还要上班的。来，到了哈。佳倩，佳倩，你怎么了？佳倩，他觉得头晕，所以我带他回来休息了。你认识我哥文杰啊？嗯。我是他孪生弟弟，叫文雄，前几天刚从马来西亚出来，暂时在这边帮忙。哦，你呢？我是佳倩的二嫂。哦，你好，听我妹说，我哥很受到你们照顾，真的很感谢你们了。别这么说，佳倩她怎么了？是不是不舒服啊？哦，是这样的，今天是他生日，本来我们要去吃东西的，不过走到半路他就觉得不舒服，我没办法，只好带他回来这边休息了。那要不要紧啊？应该是太累吧。你放心，阿烈也在里面。如果他不舒服的话，我们会送他去医院的。哦，谢谢你关心啊。佳倩，进去吧。啊，对了，我就住在对面，有什么需要帮忙的，你可以过来找我。好的，谢谢你啊。还好，没有破了我的好事。文杰，没错啊，我就是文杰。今晚就要你好好的陪我喽。上楼啦，晚安。家福啊，你知不知道文杰有个孪生弟弟的？我听阿娇提过，他老爸因为好赌，所以小时候把他卖给别人养了。你知不知道他来了新加坡？我知道啊，就在对面而已嘛，我见过他一次啊。他的为人怎么样的？很假，不真诚。哦。阿娇这个哥哥啊，跟文杰比起来，油滑得多喽。
你只见过他一次面，就这么断定他的为人啊？嘿，你不要忘了，我是演员呢，看透人心是我的专长，更何况不止我，阿烈都这么说。阿烈，今天我下班回来的时候碰到阿烈，他说他已经离开正宗快乐鱼了。我问他为什么，他说是给文雄害的。是吗？嗯。你说阿烈离开了正宗快乐鱼？对啊，你放心吧，阿烈也在里面。除了你长短脚之外，样子还长得不错，要不然送给我，我也不要了。佳倩，开门！不开门，我撞门了。姐，佳倩，醒醒啊，佳倩！佳倩，佳倩，佳倩！喂，你干什么？什么干什么？我三姐怎么会躺在床上？为什么会迷迷糊糊的呢？我不是刚才跟这位小姐说了吗？我们本来去吃东西的，不过走到半路，佳倩就觉得头晕，我只好把她带回来，让她躺在床上休息咯。你们不是怀疑我想对佳倩做什么？天哪，你们怎么可以这么想呢？我可以对天发誓，我绝对没有这种念头的。你刚才说阿烈在店里，那阿烈呢？阿烈，平时这个时候他坐在店里的。他已经走了，你不知道吗？走了？什么时候的事啊？我真的不知道的。你也在店里做事的，阿烈走了，你怎么会不知道？我是新人，店里发生什么事，我平时都不去过问的。不过今天早上的确听到他跟凯姨吵架，之后就没有看到他了。可是我真的不知道他已经离开了。三姐，醒醒啊！姐，醒醒！我不是文姐，我是家福啊，姐。佳倩，三姐迷迷糊糊的，好像吞了迷幻药的样子。迷幻药？不是吧？我看过人家吞迷幻药，反应就像三姐现在这个样子，不止迷迷糊糊的，还会产生幻觉。你是不是给她吃什么东西啊？我们什么东西都没有吃，她就这样了。家福，把佳倩带回去。姐，来，小心。什么事啊？佳倩迷迷糊糊的，我们扶她回来休息。她迷迷糊糊送她进医院啊！带她来这里干什么？大姐，三姐只是回来休息一下而已，你反应需要这么大吗？哎，家福啊，先扶她进我房间吧。去啊！喂，家福，喂，醒醒！哎，她又不是没有妈，你干嘛那么紧张啊？她有个舅舅的。什么时候轮到你那么八婆啊？大姐啊，佳倩怎么说都是罗家的孩子啊。得了，罗家的孩子，是谁出卖罗家，出卖快乐鱼啊？就是他。是谁帮对面啊来跟我们打对台啊？就是他。是谁把我们炸鱼的秘方、腌了的秘方带过去的？就是他。是谁害死妈的的？他有份呐。那等佳倩清醒了再让她走好不好？不行。那等佳倩清醒了再让她走好不好？不行。那妈的灵位就在这里，你把害死他的人带回来，你还对得起妈的吗？我不管他是真的迷糊还是假的迷糊，总之我要他马上滚蛋。佳倩现在这个样子啊，站都站不稳了，你叫她怎么走啊？这不关我的事情，他爬也跟我爬出去。大姐，你不要那么过分好不好？雅喜，这个家轮不到你为所欲为好。你说过了没有啊？三姐现在这个样子，你还要把她赶走，你到底有没有良心的？到底谁没有良心？我们一家人对他那么好，妈的给他读书，给他工作，给他吃得饱穿得暖，他却恩将仇报，把妈的害得死不瞑目。到底没有良心的人是谁？大妈就算现在在的话，她也不会这么做的。是啊，妈的就是因为心肠太好了，所以才会给你那个臭妈妈、烂舅舅，还有这个良心给狗吃蛋的姐姐害死。如果当初他狠心一点把你们赶走的话，就不会落到这种下场了。反正你就一直看我跟三姐不顺眼，你不要把大妈拖下水。我在这个家，你看得很碍眼是吗？好，三姐醒来之后，我马上跟她走。好啊，去跟你的亲妈妈、亲舅舅大团圆，你说到就做到。大姐啊，雅喜，这是我们罗家的家务事，你是外人，你最好不要开口。雅喜，你看到没有？
你为快乐鱼牺牲了这么多，在他眼里，你只不过是个外人罢了。你不要说那么多了，我给你们半个小时，时间一到的话，我就用扫把打你们出去。你说什么？怎么样？你要打我啊？你敢有不敢啊？动手啊！说家福进去啊，进去啊！佳倩，你醒了？我怎么会在这里的？你记不记得刚才发生了什么事啊？刚才我跟文兄去吃东西，吃到一半，我就觉得我头很晕啊。刚才我看见文雄扶你回来，你迷迷糊糊的。他说让你在对面的店休息，我不放心啊，就跟家福扶你回来了。姐，你醒了？觉得怎么样了？来，我没事了。怎么会这个样子呢？我也不知道啊。我怀疑你吃了迷幻药。怎么可能？我怎么会吃迷幻药？我的意思不是说你自己吃的，是人家偷偷下药。那更不可能啊！谁会这么做啊？文雄啊！佳倩啊，文雄，你这个人你一定要小心啊！刚才他跟我说，你们去吃夜宵，走到半路你觉得头晕，他就扶你回去店里休息。可是你刚刚却跟我说，你是吃夜宵吃到一半觉得头晕的，那跟他说的有出入啊！要不是雅喜啊，绝对不对劲啊，赶快跑去敲门，都不晓得他会对你做些什么事情。半小时到了，三姐，我们走，这个家我们不能留了。家福，你不要走，我去跟大姐说。算了，雅喜，这个家我已经没有什么立足之地了。三姐，我们走吧。家福，你早就应该搬出来了。我们跟他们始终都不是同一个妈生的，他们根本不会把我们当成是一家人啊。怎么啦？你不同意我的说法？我虽然决定搬出来，可是我心里没有丝毫的怨恨，更何况大妈一家人也没有对不起我们什么。现在轮到你不同意我的看法了。我不管同意也好，不同意也好，反正我们都离开了，以后我们过我们的生活，他们过他们的生活，大家互不相干。家福，你怎么了？你还会不会头晕啊？不会啊。那好了，你自己上去啊，我走了。喂，家福，这么晚了，你要去哪里啊？我朋友满天下，你还怕没有人收留我啊？求人不如求己啊！上去吧，反正家里只有我跟妈2个人，妈又经常不在家。你先解决今晚住的地方再说啦。不了。家福啊，你不要这个样子啊！怎么说她都是我们的亲生妈妈，你怎么好像把她当仇人似？我不是跟她有仇，我是很不习惯啊。好了，就这样了，我上去了。三姐，我觉得你还是要对阿娇的哥哥小心一点比较好。虽然他跟文杰长得很像，可是却是2个不同人啊。记得，你千万不要把他当成是文杰啊。家福，几点啦？6点半啦。6点半，没有闹钟是不行的。你从鱼市场回来啦？你怎么睡在这里啊？我本来就是想要陪你去鱼市场拿鱼的。我都说不用了。你是不是要说你跟那鲍鱼王去拿？人呢？你们根本就在演戏，还要骗我。雅喜，你还没走啊？哎，早。我想我应该还有时间陪你去菜市场。刚才帮我拿鱼推鱼还不够吗？
有鱼有菜，那才齐全嘛。来，我们走吧。啊，不用了，我来吧。我们快玉的事情，不用麻烦你。没关系的，我跟雅喜都这么熟了。雅喜，我们走吧。老板娘啊，这些马铃薯给我30公斤。好啊。雅喜啊，这个是不是你新请的工人啊？不是，他是我的朋友。男朋友？他配吗？不错啊，样子很老实，一看就知道是可靠的人。蔡欣嫂，你现在是在看人呢，你以为是在选菜啊？好人坏人和好菜坏菜都一样，逃不过我眼睛。好像你就好像那个空心莲藕一样，好看不好吃。雅喜啊，你有眼光啊！你要选对象，就要选像这样子的人，实实在在靠得住。你不觉得他很丑吗？你说这个丑不丑？可是里面啊又甜又脆又多汁。雅喜，你要选男人就要选像马蹄一样的人，知道吗？知道了，蔡欣嫂。蔡欣嫂，我看你干脆不要卖菜，改行看相算了。包宇王，你不是说你要来帮忙吗？轮到你了。好啊。行不行啊？从刚才到现在，你起码打了20个哈欠，回去睡一下吧，要不然待会上班没精神了。不会的。听话，回去吧。好马不吃回头草。你少来这一套，能屈能伸，能去能回，这才是男子汉大丈夫。如果这样的话，我不被大姐呢看扁才怪呢。不会，你知道昨晚走了之后，大姐说什么吗？说我走得好咯。不要把大姐想得这么刻薄好不好？她说啊，也就是你啊，跟我做了30年姐弟，还不知道我性格咩？妈的，在世的时候说我一张臭嘴，我就是一张臭嘴啊，一生气就乱发臭脾气。你当真干什么？搞不好啊，人家会说啊，我不顾姐弟之情，还会给人家丢臭鸡蛋。对咯，如果他去演电视剧的话，早就不晓得给多少人丢臭鸡蛋了。每一个人都有在性格上的弱点，大姐的脾气是冲了一点，但是很快就会没事的。问题是不是每个人都像她这个样子啊？至少我不像那一种呼之即来挥之就去的人。好，你有性格，我不勉强你。不过你要答应我，以后在外面碰到什么问题，一定要回来找我这个二嫂，知道吗？我都已经说过了，我不会再把你当成是我二嫂，我把你当成是我女朋友。Philip， 肚子饿不饿？饿啊。那我请你吃早餐。好啊。走吧。你们坐，我去买东西吃。雅喜啊，还是让我叫吧。这里我熟，我知道哪一摊好吃的。好吧。鲍鱼王，你不错哦，推这么重的东西气都不喘啊。我小时候经常帮我爸爸推罐头的，当兵的时候也有练掌上压，所以还有点底。是吗？我当兵的时候是炮兵营的，你呢？我是突击营的。Commando。你是 Commando？ 不像是吗？不过啦，那是10多年前的事了。现在啊，比较像卖猪肉的。你这个人呐，说谎不眨眼的。什么意思啊？你说你是 Commando， 就像你说你是雅喜男朋友一样，骗人的。来，干嘛？你不是说你是 Commando 吗？那我们就来比一比啊。如果你赢我的话，我就信你；如果我赢你的话，拜托你不要再演戏了。我都说过了，那是10多年前的事了。你不是说你有底吗？怎么样？怕了？这里大庭广众不太好吧？哎，我这个人啊，最不怕别人的眼光了。怎么啦？害怕了吗？怕的话就不要再打雅喜的主意了。那你的意思是，如果我要追求雅喜的话，就要经过你这只手臂的考验哦？没错。你们在干什么啊？运动啊！对不起啊，我要维护我们突击队的名誉。能不能让爱来做主，守
谁负所有分离痛楚？相爱的人为什么不能够相处？失去你不只是少了一些祝福，其实更是少了种生活的温度。能不能让爱来做主？